南韩狗肉协会要求政府开放一至两只狗能宰杀食用。南韩富川一家狗场老板屠杀狗当香肉，遭到当地法院于四月判罚$2,700。近日判决书内容公布后，维护动物权利组织的女律师金景银 Kim Kyung Yun 表示，这是相当重要的判决，因为这是法院首次认为为杀狗而屠狗的行为违法。这个先例也将为完全禁止消费狗肉的铺平了道路。南韩总统文在寅带头认养流浪犬，力抗南韩吃狗肉不文明形象。由于南韩年轻一代逐渐接近西方的观点，认为狗是人类最好的朋友，而不是被当作美味的食物，所以吃狗肉在南韩已成为禁忌。尽管如此，立法者仍犹豫是否要立法禁止这种行为，只以较弱的管制条令限制，如违反卫生管制条令或禁止残忍屠杀的条令。动保团体 CARE 在2017年投诉一间狗场没有正当理由杀死动物，并且违反了卫生和建筑条令，狗场老板因此遭到检察官起诉，也被法院判罚$2,700，并且放弃了上诉权。这次的判决意味着肉类消费已经无法成为杀狗的理由。韩国动物保护者自阔求龙抗议食用狗肉，目前 CARE 领导者 Park So Young 持续在全国追查类似的狗场与屠宰场，并意图向当局举发类似的投诉。他说，在过去几十年来，消费狗肉的舆论已经转为禁止，而法院的裁定也将让屠狗业受到更大的热情。不过狗肉在南韩被视为夏季补品，据调查显示，南韩约有 70% 的人不吃狗肉，但只有 40% 的人认为狗肉应该被禁止。在2013年，有11只狗被发现挤在菲律宾马尼拉的一个收容区内的笼子，等待运输到非法交易的狗屠宰场中。在运送过程中，狗的口鼻被尼龙绳绑住，前腿也被迫绑在背上。目前执政党有意味者在本周议会提出法案，把屠杀动物的范围限制在牲畜上，以有效禁止屠宰狗的事件再生。不过南韩约有 1.7 万个狗场，有狗场营运商就向政府呼吁应制定明确的法律，并使消费狗只和狗屠宰场合法化。养狗协会代表 Chavon RO 向 YTN 电视台表示，这项判决太荒唐了，不能接受杀狗被视为一时兴起的行为，我们会战斗到最后一刻。他认为宠物狗和食用狗需要区分，因为两种品种饲养方式皆不同，饲养的目的也不相同，而且奶牛、鸡、猪、鸭都可以被饲养，那狗为什么不行呢？狗在运送过程中时常遇到缺水缺食物的状况，